嗨，我是西西，今天是沉浸式分享我家的冰箱收纳，带你们看看普通人一家3口的冰箱都装了些什么啊。首先是冷藏区，柜门上自带了4个储物格。第一层是日用鸡蛋收纳，我使用冰箱自带的收纳格，便宜也省心。第二层是自制腌制品收纳，玻璃瓶2次利用 YYDS。第3层是日用酱料收纳，不更换原包装真的很省事。第4层是日用烘焙收纳，这个小盒子收纳奶酪片真的很方便，收纳其他调料包也是 YYDS。这里是冷藏区第1层，我加了2个隔板置物架，增加纵向空间，偶尔存放一些剩菜或者常用小菜也不错。第2层是饮品收纳区，我把超市的自动推架带回了家，一次可以装5种不同的饮料，自动前推补货有点小高级。第3层收纳即食物品和水果，这种透明的抽屉式收纳比收纳盒好用太多了，拿取方便，识别物品也很轻松，随用随取很顺手。第4层存放我们3天需要的日用蔬菜，超市的包装袋我没有撕掉，全当给它们做个分类保存。第4层的另一边收纳不能放进抽屉盒的蔬菜。第5层是鸡蛋囤货区，偶尔遇到打折的好鸡蛋就囤在这里，一次可以囤30个。第6层和第7层是蔬菜囤货区，每个月超市大采购的时候，我会先把它们存放在这里，然后挑出近几天要吃的蔬菜。接下来就是冷冻区收纳，我依然采用这种可视的抽屉式收纳盒。第1层收纳的猪肉类，一格一格分类，一目了然。家属提前分装好每顿的猪肉，还可以收纳冷冻饺子，尺寸刚刚好。第2层收纳鸡肉，2个抽屉的容量就够了。第3层的夹缝，用保鲜盒收纳海鲜，这个收纳盒超好用。第3层收纳牛肉，3层抽屉分别收纳牛排、牛腩、肥牛卷。第4层收纳腊肠和冷冻鸡爪，不太扁平的肉类用这个收纳盒刚刚好，一边一个尺寸也很合适，中间还可以加一个抽屉收纳盒。第5层是面食收纳，我选择保留原包装袋，方便识别。第6层是冷冻区的烘焙收纳，我留了一些冰袋，方便以后用上，尺寸不大也够用了。第7层就是冷冻食品的囤货区，我利用这种分类隔板进行区域划分，一时用不上的都可以囤在这里，不用费心打理。冷冻区的侧面只有2个收纳格，我准备用来存放冰淇淋。以上就是本期的冰箱收纳分享，我们下期再见吧，拜拜。